我的生物钟还是准时在5:30的时候把我叫醒，出门跑步去了。不过今天跑步的地方可不是家门口了，这里是马萨诸塞州剑桥市美丽的查尔斯河畔，远远望去那是世界著名的大学麻省理工学院的教学区域和学生生活区。因为英文名 Massachusetts Institute of Technology，所以它的简称 MIT 更是闻名遐迩。新冠病毒的流行以来，本来一直向公众敞开的学校怎么样了呢？家长们也一定非常关心学校的样子。今天就给大家来一个前方现场报道，并且是以手机一键拍摄、一键编辑的方式快捷地传给大家。作为一般的关于麻省理工学院的信息，比如说它拥有6个学院、32个学系部，2021-2022 QS 世界排名为全球第一，曾经出了97位诺贝尔奖获得主等等，这样的信息大家一定都不陌生。可是我还是觉得这些在学生食堂的墙上贴着的具有历史性意义的照片更能形象和准确地概括 MIT 的这所学校和学生的特点。一位前 MIT 的校长曾经非常形象地描述 MIT 的学生的教育像是从消防水带的水龙头取水喝。那么有一组骇客学生们就用他们特有的高科技的方法把它塑造成型，并且放在校园里最大的教室的门前。这些骇客的故事不仅仅是体现了 MIT 学生特有的智慧和幽默，正是反映了 MIT 这所大学是有着丰富的知识、高超的技术，并有创造性的学校文化和精神。离开了查尔斯河，沿着马萨诸塞大道往前走，到了77号，就是 MIT 教学区的大门。它正对着的是学生的宿舍区。面对宿舍区，向右沿着马萨诸塞大道，可以一直通往著名的哈佛广场、哈佛大学，而向左呢，就可以通往波士顿的市中心。学校已经开学了。2025届新生家长登记注册呢，是在克莱斯基礼堂的大厅里。去年是不寻常的一年，2020年 MIT 没能举行这样的开学典礼。今年虽然是在人人佩戴口罩的情况下，和往年一样的隆重的开学典礼还是举行了。自2012年以来一直就任的校长瑞夫先生的开学典礼致辞依然是那样的热情和温暖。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All right, look, I really would like Harvard to hear us. So let's do it again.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All right. My name is Rafael Reif, and I'm his president. And I'm delighted to welcome you all.Parents and students of the class of 2025 to MIT. Mm.
虽然我已经是第三次参加开学典礼了，还是被瑞夫校长的那句无论你来自哪里都欢迎你来到 MIT 的新家感动得热泪盈眶。疫情中的 MIT 不再像以前那样向公众敞开，在制定了很多规定举措中才允许进入校区。信息中心的大厅里长长的条幅，研究、教育、创新以及激情，是 MIT 师生员工为了更好的世界探索努力和追求的方向。这个大厅你知道是哪儿吗？从外面一看就知道了。猜一下上面的那个圆圆的天棚里头有什么呀？原来它是一个图书馆。当然 MIT 不止一个图书馆，再往前走一点又有一个叫做海灯的图书馆。它的特点是有好几扇宽敞明亮的落地窗，透过窗户可以看见美丽的查尔斯河。再一起去看看学生们学习的教室吧。除了在教室里听讲上课，学生们还可以到自己所属的系里的休息室来休息、看书或者是交流。这里是著名的哈特航海艺术画廊。看这个作品挺有意思的，它一直通向天棚的顶端，是一个金属材料的架构，可是却没有任何一个螺丝钉或者是粘合剂。在数学系的走廊里，可以看到好多大牛教授、研究家，还有博士生们的风采。其中好些名字，仔细看看，是不是还特别有亲切感呢？
这里呢是有 MIT 所获得的化学以及物理的诺贝尔奖相关的资料，其中每一个奖状都陈列在这里，完好如新。这里呢是 MIT 的人文、艺术以及社会科学院。好，我们一起再到 MIT 的校园里走一走。 MIT 呢是具有非常良好的研究环境的高等学府之一，就是本科生也有丰富的研究机会的课题叫做 Europe，U-R-O-P。 一起来看看 MIT 的各种研究所是多么的精彩。这个建筑呢，是在 MIT 曾经有着传奇色彩的计算机信息智能研究中心，语言学和哲学系也在这里。这个引人注目的建筑设计是以倾斜的塔楼、多角度的墙壁形成了它独有的特色，也挑战了大部分校园实验室和传统建筑的设计风格。麻省理工学院不仅仅是理工学科领先于世界，而它的生物学专业呢，在结合了分子细胞生物学、生物医学、生物工程、化学工程、机械工程学等专业，形成了极其坚实而庞大的世界领先领域。它的相关研究实验室呢，也有很多，比如说像皮考尔学习记忆脑神经科学研究所，还有另一个不断探索大脑秘密的麦高文脑神经研究所。还有科赫癌症研究所。这个楼呢，是属于环境工程系的。这里呢，是视觉艺术中心。卡夫利天体物理学和宇宙研究所。
这里呢是 MIT 著名的斯隆管理学院。在 MIT 的东校园里有个非常特殊的宿舍，就是在每年新生到来之际都要用木头来搭建一些像过山车类的游戏场地。当然，学生宿舍呢，主要是集中在学生中心附近的生活区里。在学生中心里，有可以购物的商店、餐饮店，还有银行等等，供学生休息、消费的地方。宿舍区干净、整洁、舒适。各种体育运动队都很活跃，各种比赛也成绩十分显赫。看他的游泳馆和健身房，是不是超有豪华感？稍微加一个小花絮，在查尔斯河畔跑步的时候，我还正好碰到了一个正在拍摄的关于 MIT 学生题材的电影拍摄队，给大家稍作分享。好，看了我的视频，你是不是更了解这所全球著名的理工大学 MIT 了呢？如果你受益于我的视频，请一定要为我点赞，并转发给需要的朋友，也欢迎订阅登录我的频道。那样，在下一期视频更新的时候，你就会及时收到。也欢迎在评论区给我留言，非常感谢。我们下期节目再见。